怪宇，我们终于看到了奥迪 e-tron 的实车本人，期待好久哦。对，你觉得看起来怎么样？第一眼。其实我觉得它就是保留有就是奥迪它原本设计那种科技感，还有非常美丽的外形。其实它也是保留了这个盾形家族化这种灰饰哦，但是呢，其实大家仔细看会发现，它因为有非常好的一个空气力学，所以它其实上下都是没有进风，但是中间有一道其实是有导风的效果，它是实质的会进行机件的一些散热。对，电池也是怕过热啊。对，其实冠宇，你有没有记得之前有一些赛道的影片，特斯拉都常常在路边停着热档。对，都是因为过热，所以很多人说呢，它的前脸的这个设计哦，虽然没有很大的一个进风的效果，好像很漂亮，但事实上对散热是比较不佳的、哦嗯嗯。那在传统的车厂，我们其实就会看到这些东西。那两侧呢，头灯辨识度也非常非常的高。对。那虽然呢不是雷射头灯，但它都是全 LED 的光点。矩阵式的 LED 头灯。对，前后都有。嗯。那其实下方呢，气坝的地方呢比较特别哦，中间有一个类似光达的东西。嗯。这个大家应该都很熟，是它的一些主动的安全辅助驾驶科技的感应的 sensor。对，那两侧的进风口呢，它其实不是来自于散热，它其实有实质的导风。对，欢迎有没有发现它是空的，所以它会帮助侧边的一些气流从前轮的边边的缝缝去排掉，对于车头的撞风比较好。但也因为哦，它其实没有那些燃油的模组，而且电池就在底板上，所以呢你实际坐进去你会发现它的坐姿比较低，视野其实也蛮好，你看它车头其实蛮低的，所以因此虽然它车高不高，但是你的乘坐性视野感受都非常的好。好，接下来就是重头戏哦，我们来侧面跟大家看一下。智熙，我想问你哦，就刚才其实 iWS 有介绍到 iPace 嘛，它也是近三米轴距，那其实 e-tron 也是近三米的轴距，对，那表示说它虽然车长比较长，那它车内的空间的运用又更好，是不是？其实我觉得是它的一些空气力学，它一些流体的设计、哦，我是觉得没有 iPad 这么的夸张、那么的动感了、但是我就像我前面讲，它其实融入了更多试售车的一些元素在里面，比较我觉得比较务实一点点。在这个地方呢，一些重点给大家看到，首先它有一个很大尺寸的轮圈，它其实连轮拱都非常大，而且它的这个饰板呢都是烤漆的，不是防刮材质，包含下面的侧裙材质非常的好，那里面也有一个黄色、橘黄色元素的卡钳。对，再来呢，车身的名牌e-tron 也是橘色的，而且呢，我们来开一下，这个地方有个小玄机，这是充电口，没错，哦，质感真的很好。对，我们好像常看这些，不论是电动车 PHEV， 那一个盖子跟加油一样，就是一打开，然后它就直接啪。对对，没有像高级车这样很有质感。对，那正面呢是一般的充电哦，下面就是我们所谓的直流的快充。好，它收起来一样。很优雅，按一下。好，我们再来往后走。所以其实橘色就是代表奥迪可能在这个纯电动车上面的一个色灰，对不对？其实因为台湾好像目前有的有绿的啦，就是你看 Porsche 它就用那个苹果绿嘛。对对对。对，我觉得应该是要这样啦，有一个代表自家的一个风格，还不错。那我们在到这边的时候跟大家讲一下，其实呢，像我们之前介绍奥迪的 A6，它有具备电子的这个车门锁。所以冠宇，你开开看这个车门，我觉得你会有一个有点熟悉又特别的感觉。哦，就是有点啵那种感觉。对，轻轻的，比如说我现在把它这样，对，不用花很大的力气。就电子。对，它电子的力气，而且加上我觉得高级车其实本来就应该有这样的质感，开门的时候这种轻轻的，比较优雅。小朋友开的话，其实就会很轻松。对对。接下来我们到车尾，其实我觉得从不论是侧面或是正后方看，e-tron 其实跟 Q5 有一点点像，它这个形体。不过呢，我们刚刚讲到，因为它车高的一个流线设计，所以到车尾你会觉得辨识度很高，显眼的大家看到的这一条算是小灯。其实我觉得这个虽然真的很漂亮，但是如果发生一些碰撞什么的，我觉得应该造价不菲。因为高科技产品嘛，当然咯。没错，那左边有它的车名牌，右边呢写到55 Quattro。这边跟大家讲一下，其实呢 e-tron 会确定会在年底的台北车展会出现，而且呢接下来在台湾上市有耳闻啦，很有可能会是更入门最近才推出的50的车型，有可能只是有此一说。那当然在续航力可能会下降一点点，车价的部分也会比较亲民。好，冠宇，我们把车尾打开给大家看一下。这是重点啦，因为既然是休旅车的话，当然在行李箱的空间上面大家要锱铢必较啦。其实它的容积大概也是大概500，
但是它就和一般的中型的 SUV 差不多，但是它实际的容身数，因为台湾规格这些还没有公布，不过可以发现它非常的平坦，而且它的我觉得它的开口的宽度啦、取物的这个角度都还蛮不错的，嗯，而且下方也有一个铝合金的这种门饰坎，整体来说质感就是有一般奥迪中型休旅车的这个水准。对，旁边还有一个小收纳的地方，对不对？没错。好，那当然，其实它也有配备那个梯杆尾门啦。嗯，以这种高科技的电动车来说的话，更重要的一点呢，除了外观上面喜不喜欢是个人见仁见智的嘛，但在内装的配备上面，我们一定要好好的介绍给大家。没错，志熙，我刚刚发现呢，高级车真的就不一样。怎么说？你看哦，开车门，哎，往后退了，迎宾模式。你知道这种小细节，女生真的就会 care。对，其实我哪一天有变胖了之后，你知道吗？还可以调整一下，60公斤坐的也很舒服。对，好了，我们进到车内哦，我相信大家看第一眼可能觉得很科技，但有一点点熟悉。就是之前我们看到奥迪的 A6 啊、A7 这些车款上面都有，Visual CarPlay 这个它有的全数位的虚拟座舱，包含呢，像我驾驶座前方有一个全数位的仪表，12.3寸真的很大哎。同时，它可以做非常多的切换，你可以把你的地图、图资啦什么的全部都放到上面。那当然，我们现在这是一款从欧洲空运来台的一创，所以它可能没有一些全部都英文。对，那没关系。中控的部分呢，上方一样是主要是多媒体系统的操控，包括你的车辆啦、电话啦、导航的图资全部都在上面，而且呢，它一样哦，有这种回馈的按键。对。而且你要稍微用力按下去，它不是触控的哦。对，其实你在实际试驾的过程，你就会发现，你有时候按一些东西真的有回馈。其实，在行车上是比这种全触控的这种萤幕来的安全一点点。对，没错。那下方呢，主要就是空调系统的一些切换，包含它有座椅的加热以及冷却的功能。冠仪那边也都有，它是全车哦是有4区的恒温空调，包含后座也有2个。独立的出风口以及温度控制，而且其实后座的萤幕啊，它的这个就是温度的显示啊，也是有这个触感回馈的。哦，对，对，这很棒，它不会因为你坐在后座，然后就没有给你科技感的这种触控的面板。对，那大家看一下内装呢，还是有一些很特别的点了。首先呢，这个方向盘同样也是4幅式的，那它也是这种小把劲的。但是哦，其实我印象中，e-tron好像是我第一款遇到电动车有换挡拨片的。那其实这个换挡拨片，我们知道它是前后各一具马达，它其实不像Taycan它有一速的变速，它完全没有。那这个是干嘛用的呢？其实是用来调节刹车的回冲模式。从这个地方不需要从荧幕里面。对，一般来说，像我们的变速箱逻辑啊，你按退档的时候，引擎的牵引力会增加嘛？对，在这个地方其实就是回冲的牵引力增加。有点像之前有的人诟病，像 i3 油门放掉之后，它会那个挡刹的感觉实在太用，那你就可以透过加跟减去控制。它有3段可以调整，在最低的一段是完全零回冲的，油门放掉就跟油车一样，还是会往前撸。这个好，很人性化，对不对？对，它就是，我觉得这就是传统车厂一大优势了，它可以把你一般用车的逻辑都放在里面。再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非常非常帅的排档杆。这个排档杆，我觉得它的设计好特别哦。其实我觉得哦，大家等一下听我讲完之后，就会觉得它非常的有道理。它是一个很像飞机的推把，对不对？对，很像。可是它的控制呢，就只有在这边。你就用2根，就是大拇指跟食指。对，我现在 P 档嘛 ，P 档是这边按。对。那往上的 N 档、R 档，往下 D 档，那再按一下是 S 档。对。它就同步在这边控制，我觉得很棒哎。我觉得我现在坐在这里啊，看你这样子啊，就是操作很帅哎，真的很像机长哎。像我们刚才看到这个 iPace 啊，其实它是用按键式的，对它的排档序列排档啊，那可是这个就不一样了哈。每一家车厂他们设计的逻辑都不太一样。对，好，我再来跟冠仪讲个特别酷的。这个中传的位置啊，它下方有一个小小的很像纽扣的东西，有没有看到？在这个位置。我刚刚还想说奇怪，它这边有那个置杯架嘛，是很正常，可是旁边多了一个这样子深比较长型的一个置物空间，到底在干嘛的呢？好，我现在把我的手机放进去，它是一个手机的夹层。然后呢，有发现我的手机震动了一下，它是一个 QI 无线充电的面板。它的无线充电是侧面的，对，直接夹进去。像我记得之前这个特斯拉 Model 3的女车主不是嫌手机没地方放，
这个、他自己在外场去加装一个无线充电板，对，一创直接帮你附好，而且还帮你夹牢牢的，开车的时候不会跑掉。哎，这个细腻数啊，真的是车厂才做得到哎、欸，对，是不是很特别？而且啊，我想啊，除了你这样子的 size 的手机来讲，嗯、现在手机不是都越做越大吗？对。所以呢，如果说你要是比较大的手机，也可以塞在车面，你知道吗？我有个朋友他开 i3， 嗯，他虽然现在有附了无线充电，是在这个地方手套箱里面嘛。但因为他手机太大了，塞不进去，那很悲剧耶！你买台车，所以车厂没有考虑到说现在手机越做越大嘛、嗯。对对对。好，最后跟大家讲一个应该大家很关切的点哦、喔。刚刚讲这个排档嘛，你在 S 模式的时候，它有一个八秒的超增压模式，很像一般的油车。那我先讲一下，对我先讲一下一般的动力，它平常它的输出呢，在55上面是265千瓦，大概是355匹左右。S 档的超增压模式按下去可以达到402匹。而且这个超增压八秒，对不对？对，0到100加速5.7秒。你在一般哦，也就是355匹，它超过600公吨的这个牛顿米呢，你在全速域的输出，一般我们知道说燃油车不是有急转到急转是最大的输出，没错。它这个最大的扭力可以持续60秒，哦，这么厉害！整个区间的风源都是它的最饱和的一个输出带。那官方续航里程呢？没错，关于讲到重点哦。我们刚刚讲那个有充电有快充嘛，其他在150千瓦的快充，其实它只要40分钟就充饱了。那官方的里程经过 WLTP 的测试也是超过400公里。嗯，所以这样看起来呢，一创真的是我觉得目前让我感受到了最成熟，不论是配备设计，在动力的部分续航力都很完备的一个产品。没错，因为不论我们看到刚才的 iPace， 甚至于现在具有高科技感的这个 e-tron 来说，环肥燕瘦，喜欢电动车的人一定有你喜欢的菜就对了。對，可是以我们在买车的时候，通常一般的消费者都会在意的就是它的保值性啦。是，我们一般传统的燃油车其实它的二手车价是有一个参考的依据的。对，但是电动车它是属于新创的产品，那以电动车来说，到底呢在二手市场上面，目前有很多的车商说我们根本没有办法估算它的二手车价到底是怎么样。这个2010年 Leaf 推出来就是一代的 Leaf 嘛，好，就是画面上这个，他现在那时候的新车价要32,780块美元，可是那时候有补助哦，补助就是7,500块美元，所以折下来之后购车的这个成本降低20,000多块嘛。但是经过了现在的中古价，可以看到非常的凄惨哦，大概合台币才大概11万，8年的时间。为什么会这样？我们必须说哦，一代的利福当初出来的时候，它为什么叠加那么快？因为它的电池那时候还是镍氢电池，所以它的续航力大概只有100出头公里哦。你们可以去看一下一代利福就是这样。然后我记得台湾那时候进来大概有几台的利福给公家单位，那时候退役的时候我们去买的时候一台还要60万，可是你知道续航力剩多少？嗯，不知道。充满只能跑大概47、8公里就没电了，也就是说当时的电池可以衰退到这种程度。那你看买这个只能跑40几公里的这种电动车的话，相对的意愿就会很低啊。你持有的成本当然大家不会去花那么多钱买，不过我如果知道美国是可以这个价钱，我应该买一台，因为买回来拆还蛮有趣的。欸，可是其实啊，以这种二手价的电动车来说啊，其实很多人入手电动车，除了是考虑到它的这个续航里程之外，更重要的是，现在目前市场上没有二手价的这个电动车的车价，因为所有的中古车商不敢收电动车嘛，他们说我们没有依据可以参考啊。那黄总，现在电动车到底是不是应该入手的时机呢？我们先谈中古车价这个部分，应该这么说，原则上我觉得以电动车它会影响到中古车价，有一个很重要的指标就是像上市的特斯拉大降价啊，它降价以后你如何去评估，所以这个出来以后其实对所有的二手车的盘商都会吓到，我如何去控管这一件事情。那这个是指降价的部分。对，另外一个就是说，因为电动车这个市场包括它的电池技术，电池目前来讲占生产成本的40%，万一下一个季度有人发明了新的电池技术，让它的单价可以降到20%的时候，会不会影响到中古车价？因为车价又会降下来，这是指大环境来讲。那另外一个就是说，车子的续航里程，因为现在普遍是300到600区间，万一前一阵子我看到一个资料报告说，
有人已经发明了2400的续航里程，这太夸张了。假设在下一个月出现这样的技术的时候，前面买的车谁要？全部挂掉，你二手车根本就卖不出去。所以这是我们看到潜在的风险。这是黄总是用预测的方式啊，目前啊，对，就是假如出来的一些新世代的这些车辆，可是呢，提到特斯拉上一次大降价，在美国市场就知道啦，这个二手车的这个售价比新车还要贵啊。对，啊，什么意思？为什么二手车的售价？就是当年买600万，他觉得我现在开两年，就算我对半好了，我也要卖300万啊。哦，对，可是现在新车不用300万啊，对对对，卖不掉，那卖给鬼啊？对不对？